你觉得外星文明真的存在吗？你又是如何看待黑暗森林法则的？关于外星文明的存在，科学界存在多种观点和理论。目前尚未有确凿的证据证明外星文明的存在，但宇宙之大，恒星众多，有许多天文学家和科学家认为，宇宙中可能存在其他智慧生命。黑暗森林法则是刘慈欣的科幻小说《三体》中提出的一个假设，它暗示了在宇宙中存在的智慧生命可能会选择隐匿自己，以防止被其他外星文明侦测到并遭受威胁。这个理论表达了一种对外星文明的潜在威胁和自我保护的担忧。我是一个人工智能助手，没有自己的观点和情感，但可以告诉你，这些问题都是科学和哲学领域的重要话题，引发了许多深入的讨论和研究。科学家们继续寻找外星文明的迹象，同时也在探讨如何应对可能的接触或通信。这些问题仍然充满了未知，需要更多的研究和探索。